螃蟹，来我家吧，一只才70块钱。嘿，哎呀，太香了它！哎呀，这么好的便花蟹，你说咋不吃呢？你想不明白了。哎呀，鸭蛋黄的颜色，哎呀，特别香。如果你喜欢做咖喱味的、做麻辣味的，还可以去自己烹饪一下啊。来我直播间正在直播，我不允许你们。